今天又是假日，医生你要干嘛？骑脚踏车，包包装进袋子。你是不是变不会骑啦？会啊。那怎么了？那为什么？天天想你，天天哇，这什么东西呀？哇，那什么车啊？泡尔，超级泡尔。天天守住一颗心。从旁边过去。哇，你要玩这个集点卡吗？要不要玩一下集点卡？这是第一关吗？如果遇到浓烟，要拿10毛去补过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不这样做了，现在不这样做。如果你打开门发现外面已经都是烟了，我就把门关起来，把自己跟烟隔开来，就像这样子。摸着左边的墙壁。哇！哇，什么都看不见了。对啊。我妈呀！好玩哦！啊，你以后知道了吗？火灾要怎么办？小火快跑，大火关门。OK。这是第二关，水域守护员。那爸爸妈妈如果有带小朋友啊去水域，或者是参与水上活动，有人带他去水里面，要不要下去救他？不要，请大人拿东西救。OK， 那我们现在这边有救生圈、抛绳带，一个抓着，一个丢。好，对，刚刚在拿色板，他抓到之后，我就可以把它拉回来，这样子我人就不会进到水里面。这样就算救援者。好，你要哪一个？好，那我们在蓝色范围内就可以了。OK， 可以了，在蓝色范围内就可以了。看影片。还有多少件？还要说什么？哦，这个你玩过啊？然后他会。要是某一天爸爸妈妈是国小吗？科博馆。哦，科博馆。哎，要是某一天啊，爸爸妈妈不舒服，在地上睡觉怎么办？爸爸妈妈不要在地上睡觉，爸爸妈妈不要。就像妈妈那时候你叫她叫不起来，有没有？妈妈喝醉了。这时候我们要打电话给谁？119，对，119有消防车跟救护车，那我们就打给119，然后你要救护车，我们接过来。对 CPR， 我们接过来没有？爸爸妈妈按摩嘛，按摩。不是按摩，对，只要讲按摩就好，比较贴切。好，我们帮爸爸妈妈按一下。对，急救，一直按。张路在那吗？你有没有学过？学过吗？那这样子标准吗？我们帮人家这边一点，人家到肚子的话，爸爸会胃食道逆流哦，爸爸妈妈会呕吐哦，压肚子会呕吐，要压心脏，压胸口。对，让爸爸妈妈才舒服。好，起来啦。多谢谢。再来下一关，消防勇战士。喷水啊！这边上，这边比较快。拿反了，渐渐的要向前面喷水。哪边有火往哪边喷，知道吗？哪边有火，后面有火，喷水。去吧，超帅的。好了。
走吧，下一关，灭火小小兵。平安守门员。一个，有丢就一个就好了。有水的地方不能插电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会怎样？插电？对。那我们下一关，登高勇者。介绍那个我们登山的器材装备。对。那从右边开始，我们的铁质登山啊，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个你知道啊？头灯。头灯就是夜间行进的时候用的，然后水一定要带。啊，我们现在就是骑上这个 app， 要玩吗？那主要是健行笔记，这个可以没有网络的状况下可以求证，可以求救，大概就这样。防灾小博士，要开始了。我们现在卡片集满可以换奖品，还有那个，然后没手机。好了吗？好了，我们又骑脚踏车喽。